妈，你疯了！妈白天在家戴什么帽子呀？那帽子啥时候戴的？你不懂，人家都说了，在家防晒才不会长斑。人家没长斑，现在我也来不及了吧？说什么呢？你一天天的，是你这孩子。哎呀，你别生气，他不懂。你等我一下，我有办法。没事没事。阿姨，你看。这是韩束莹胶囊美白精华，乳液质地很好推开的，里面添加了烟酰胺和乙烯壳糖胺，可以提亮肤色，减少黑色素的生成和沉积，已经形成的色斑也可以淡化呢。我已经用过好几瓶了，这个你先用着，需要补货就喊我哟。哎呀，还是俊俊好，不像你。俊俊，你去给你做好吃的啦。好呀。喂，王姐，我给儿媳妇给我送了一瓶美白淡斑精华，太好用了，是我的儿媳妇专门给我买的。特别的贴心，好，那好，那再见了。哎呀，你看，嗯，可爱吧？哎，可爱。你说什么呢？这孩子再可爱，是没有君君和然然的孩子可爱。啊，你说什么呢？哎，你是不知道啊，爸，这年纪也大了。身体也不好。对对对对对对对，你看。好了好了好了，那前段时间你跟妈妈不挺好的吗？嗯，那个，叔叔阿姨，我吃饱了，我先回屋工作了，你们先吃啊，我。不是啊，吃饱了。哎，叔叔。啊，叔叔。我看好你哦。哎呦我的妈！来来来，来来来。最近你们俩生活工作怎么样？嗯，没有啊，挺好的，挺好的，挺好的呀、啊。哎呀，小姨夫有话直说嘛，在公司，咱们公事公办。嗯，公事公办。嗯，我这份文件，你们俩看看，你俩谁做啊？我。公事公办。让你们两个做个项目，两个人在一起做，要出去没出去，要创业没创业，这两天基本的格式都有问题。是小姨说。他怎么了他？小姨他昨晚上看他说的是对的呀。他说的就是对的啊，他俩就是不俩内容啊。好了，那我们先回去了。哎，王君君，我说那么多，你有没有在听？我听了，但是老板小姨她说有话跟你说。赵小强，说谁没老家？你才没老，猪老子回来给你算账。提笔在画西游，山外青山楼外楼。不好意思，确实有点外的说。也太棒了！就当是一场梦，醒了很久还是很感动。老板，王君，进来一下。好像风一样自由，就像你的温柔无法挽留。小姨夫，我刚刚说的不是你。你想老爽吧？老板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那么。游戏嘛，来我这儿打呀！啊？外面的人可都不好，来这儿吧，不好。啥？来这儿。此时已莺莺草长，爱的人正在路上。